家人们，最近大家都知道，俺家里边的2天比较忙，这2天，你看这个小磊磊前段时间发烧了，这好了，这2天又开始淌鼻子，又感冒，这药这2天一直都吃着的，你说这咋弄？这也大的咳嗽有得有1个月了，从我咳嗽的那一段期他都咳嗽，他是离了药3天咳2天咳，你吃了这个药，他还是1天不断续的咳到个几声，不正常，我带大家去看看去。来，你叫你的药好了。我偶尔咳嗽2声。你偶尔咳嗽那不正常，谁家咳嗽离了药吃3天药都有点咳。妈妈，那不是不中。妈妈，哎，有点苦。有点苦。啊。好，先喝1小口，有加点糖里边。妈妈有点烫。有点糖。不烫了。小的是也生气了也听话，都是这一节光生的累，你看看。咦，真棒真棒！你听话，咱一会儿去给哥哥再去看看去，好不好？看看咋弄的，中不中？好不好？走，戴上帽子冷，戴上帽，你戴上，走，赶紧看看去，走，快有人要下班了。我们已经出发了，因为最近下雪了，路上比较滑，所以说走的比较慢。不过我们到我们镇上离得还是挺近的。嗨，小朋友，睡着了吗？打个招呼，嗨！前面马上就到了。哎，一般咳嗽吃了药不都好了是不是？他这包个3天药一吃完，中间是咨询完了，让做个 CT 看一下。辐射。抽血这个事儿，你抽血咋弄？抽血咱就检查检查，神经炎看看，每条都好了吗？吃点药，你走快点，别下班了，快走。